次用这种方式的，之前是刚开始很频繁。然后呢，我为了帮这个第14章呢取一个名字叫，就是张惠妹那一首歌《贝特我的爱喝那里的来》，就是这一首。好，那请听分享。那你要多用。很想用。那我先用事实读经法，我们的人事实地物哈。先用时间，这是在主后30到40年，地点就是在加利利海边，就是这里哈。这也是之前的姐妹们的图片过来。那事呢，就是事里面有包括人跟物，那里面有3个事件，一个是施洗约翰之死。然后另外一个呢，就是五饼二鱼，在我还没有受洗之前，就一直常听到的五饼二鱼的故事。然后再来就是耶稣与海。那施洗约翰之死里面有哪些人呢？就是当然就施洗约翰，然后还有那个希律王，还有希罗底，就是是腓利之妻，腓利是希律王的兄弟，然后还有希罗底的女儿。然后里面当然还有耶稣听到这个消息之后的这个沉痛。有耶稣，那物品呢就是盘子，把他的头放在盘子上。那五饼二鱼当然就是有东西就是有五饼二鱼嘛，哈。那人里面呢，人有耶稣，还有12门徒，里面还有5000人，然后再包括这个12个人里面后面很多出来的这些饼跟。第3个事件是耶稣与海，那耶稣与海里面主要是彼得在里面的事件哈，所以有彼得，那当然船上也有12门徒，还有耶稣，还有下了船之后的这些病人，那物有船跟衣裳碎子这样子。那因为这里有3个事件嘛哈，那我分析我讲人事实地物之后，其实我最主要的是讲我的心得跟领受，还蛮快的就是里面有一句啊，就对，因为里面很多真的像之前长老啊、组长们讲的，你真的要一个一个分析，要花很长的时间。那我先就我的看见，里面有一句话就是耶稣对彼得说，就是在海边上，你这小信的人呐，有什么疑惑呢？这个，其实这边我看到的是说，主要告诉我们不要怕，只要信。就是当你遇到任何事情，你不要怀疑，你不要怀疑主，更不要怀疑你自己。所以你要学会来到主面前去交托，把这主权交给他，那你就会慢慢去聆听主他想要给你的旨意。所以呢，在这当中，你就可以去领受到主加添给你的力量，就是让你更有信心去做更多的事情。那再来就是说，就是放胆向主耶稣讨爱吧，因为我的意思是说，在这里其实主就是整本圣经还有在告诉我们，就是不断的提醒我们来到他面前，就用力的跟他要这份爱。那我们在希伯来书第4章第16节也有说过，所以我们只管坦然无惧的来到施恩的宝座前，会要受怜悯的恩典做一时的帮助。就是说，借由这一句话，就是说，喝大力的来，好好的跟我们的主讨爱吧，不用担心。以上，谢谢。那我们请我们的那个小组长解经。这一个章节非常特别，因为它解决了我多年以来的问题，所以我想要跟大家分享，还蛮有收获。基本上我看完了这一个章节之后呢，我很大的领受是一个核心，就是信心这件事情。信心在这里面改变了好多好多的事情，让一群好多的人没有饭吃，变成吃饱了。还留下了12个篮子的碎片，那些饼，然后让即将要被海淹死的一群门徒，因为耶稣走在海上，所以得救。另外呢，他也让摸着衣袍的病人就可以被痊愈的人，那些人
得到生命的盼望。所以信心真的可以改变任何一切的事情。那信心是什么？那我们来看一下，基本上三大重点，就是一开始的时候呢，施洗约翰死了，但是为什么突然呢讲了3个神迹之前要先把施洗约翰死了带出来？这件事情好像没有关系，可是事实上它是有关系的。那我们从3个重点来看，它到底有什么关系呢？那第一个神迹就是5饼2鱼，第二个就是耶稣走在海上，第3个就是外袍治病，就是这3件事情。刚刚书页已经都讲完了。那我们一个一个来看5饼2鱼的部分。5饼2鱼是一个很特别的神迹，它在4个福音书里面通通提到。它应该就是一个事实，不然呢不会4个福音书同时提到它。那它很特别，因为呢马太福音其实没有把5饼2鱼这件事情讲得非常仔细，那所以呢我把4个福音书的里面有关于5饼2鱼的部分都看完了。那我用我看到的东西跟大家来分享。第一个就是5饼2鱼的神迹，其实是记得吗？我们在第8章的时候讲到，耶稣派了12个门徒出去传道了。所以呢，它是在门徒医病赶鬼之后发生的，就是因为这一群门徒医病赶鬼非常有果效，所以呢，吸引了更多的人来，为了得到耶稣给的好处，所以呢，就聚集了这么多人，在一个很偏僻的地方发生了这个神迹。那基本上呢，这个地方呢，它离伯赛大很近。那当初耶稣请门徒去提供食物给这群人吃的时候，他问的那一个门徒其实是腓利。那腓利为什么特别问他呢？是因为他偷懒没有做事，所以耶稣要让他做多点事吗？不是这样的，是因为那个地方是他的家乡。理论上来说，如果呢这是他的家乡，他应该对他的家乡比较熟。所以呢，他如果在一个那么偏僻的地方呢，他应该问一个对那个地方不熟的人，才可以知道哪里有小吃嘛，哪里有好的美食。所以应该是这个样子，比较合理。那第二个就是这里面讲的5000人，其实不包含妇人跟孩子的，所以意思就是说5000个男人，那意思是说其实是更多人。假设一个人带1名的话，都要1万人，那所以保守的估计，他应该是8000到1万人，因为搞不好有些人是没有带人，那甚至有些人可能带了2个人，甚至2个人以上，所以其实这群人是很恐怖的。8000到1万人蛮多的，那要喂饱8000到1万人真的很厉害。没有食物，光是我们这现场的20-30个人，我都喂不饱。所以呢，8000到1万人是一个蛮厉害的，可以给这么多的食物。那所以呢，其实耶稣在问腓利，你去把这一些人喂饱的时候，腓利自己说了一句话，他说，在约翰福音里面有记载，他说，就算我有20两的银子，都不够喂饱这一群人。20两的银子对于那时候来说，是一个工人的200天的工资。那而且呢，其实1两银子只能够喂饱一个人的一个家庭的3餐，就是你看一个家庭的3餐。那所以说，如果一个家庭有2个人的话，那他就是只能够喂饱6个人的份，对吗？这样子算是对，对。好，所以呢，意思就是说，喂来喂去呢，只能够喂饱3-4千人。如果你有20两银子，而且将近1年的工资，所以这件事情是很厉害的。那有一个特别的现象，就是那时候耶稣在行这个神迹的时候，其实是在逾越节前。那通常逾越节的时候，都会有各地的人到耶路撒冷去朝圣。那通常犹太人的习惯是，当你远行的时候，你会带食物在身上，因为呢，犹太人不喜欢跟外邦人买食物，因为他觉得外邦人的食物是不洁净的。所以理论上来说，当耶稣在问这一群人，腓利在问这一群人有没有食物的时候，有哪些食物的时候，应该这一群人身上是有一些食物的，可是没有人愿意拿出来。于是呢，门徒里面的安德烈，他找到了一个小孩，
那个小孩说他身上有5个饼、2只鱼。注意了，5个饼、2只鱼。这个饼呢，在圣经上记载它是大麦饼。大麦饼呢跟小麦饼不一样。大麦饼在那个时候就好像我们过去的韩籍地瓜，其实地瓜那时候是给穷人吃的。那而且地瓜那时候在我们过去是喂给猪吃的。那所以就是韩籍腔，以前的人就是用韩籍腔给猪吃。所以大麦饼呢，用大麦饼做的等同于用地瓜做的一个饼。所以那时候是穷人家的小孩身上有的一份食物，没有人愿意分享这些食物，但是只有那个贫穷的小孩，把他身上仅有的5个饼、2只鱼拿出来。所以，于是呢，耶稣就用了这个饼、这些鱼，变出了很多很多的食物。那在那个时候呢，对于这群人来说是一个很大的神迹。所以呢，当那一群人被喂饱的时候呢，为什么我们在那个章节里面看到说，在喂饱那一群人之后，耶稣催促门徒赶快上船离开？是因为呢，这样的行为让那一群犹太人想到，他好像是一个先知啊。记得摩西，我们在读民数记的时候，摩西在旷野里面求神降下了玛纳吗？耶稣在这个旷野，在一个偏僻的地方，给了那么多的食物，让这一群犹太人联想到，哦，是不是耶稣就是那一个摩西？于是呢，他们心里面充满了很多很多的盼望。他们就希望说，既然他可以喂饱我们这一群人，那我们就让他黄袍加身吧，直接拥立他为王。那我们就可以有食物吃，我们就可以有人带我们去抵抗罗马帝国的统治。于是呢，这一群人在那个当下其实是想要立耶稣为王的，但是耶稣的世界其实不在，耶稣的国度其实不在这个世界。所以呢，他做了一件事情，是赶快催促门徒离开。因为如果门徒也在这里面跟这些人一起的话，不只是这一群人，连门徒都会叫他做这件事，这是他不愿意看到的。所以呢，很特别的一个现象是，通常都是老大先离开嘛，然后小的在后面善后。不是哦，他是先把门徒送走，然后他再离开。所以你们看到吗？这个章节很特别的地方在这里。哦，这个是5饼2鱼在这个地方我们看到的一些小小的细节。好，那我们再来看。耶稣催促这一群门徒离开的时候，其实这群门徒是坐船离开的。那这个海呢，就是加利利海。加利利海很特别，它是一个狭长型的海。那这个狭长型的海呢，它就像是一个裂缝一样，所以它被称为地球裂缝。因为呢，它就是一个很特别的一个感觉，海拔好像很深的地方。然后呢，但是呢，它刚好在一个黑门山旁边。那黑门山呢，比这个海拔200公尺的海更多了10倍的高，所以你可以看到说，这么狭长的地方，通常我们会在一个很狭长的地方会有很大的风嘛灌进来，那就跟长廊一样，会有一些风灌进来。那这个地方就像那样子的场景一样，所以呢，这个加利利海的很特别的地方是，常常会有狂风巨浪。因为呢，那个黑门山很高，于是呢，风切下来的时候呢，会引起很大的浪。那以至于呢，在这一个地方行船人都要非常小心。好，那门徒们在服侍完将近1万人的群众之后，理论上应该很累。到了一个这样的海，又有很大的巨浪，在4更天，4更天就是半夜3点到6点，就是人意志最脆弱的地方。这最脆弱的时间，就是那个时候你特别想睡觉。但是呢，因为你已经服侍完这么多人，晚上上船，然后呢又一直在摇那个船，一直不断的抵抗那个巨浪，在那个时候意志是最软弱的时候。那于是呢，这里面出现一些话，就是
门徒呢看到耶稣在海上，他就觉得他是鬼。好，这件事情跟前面的那个施洗约翰是有关系的。希律王觉得耶稣是施洗约翰复活，然后才有的一个人。好，意思就是说呢，施洗约翰可能附身在耶稣身上，他是个鬼。那你看哦，这些人都是这样认为，不是只有希律王这样认为而已啊，是这样的一个想法在那个时代。所以我就在想说，这些门徒 suppose 应该心里面多多少少也有这样的疑惑吧？为什么耶稣可以行这样的神迹？所以你看他讲说是鬼，他们心里面其实是半信半疑。我就觉得很奇怪，这一群人呢，明明看完耶稣5饼2鱼这么大的神迹之后，到了船上的时候呢，就已经把耶稣放在脑后，他已经没有想到说他其实是可以仰望那一个变出很多食物的神。然后呢，他们心里面想的是，走来的人要救他们的人不是耶稣，是鬼。那所以耶稣跟他们讲说：“放心，是我，不要怕。”然后你看嘛，这里面的转折，放心，是我，不要怕。真正承认耶稣是上帝儿子的时间，是在耶稣牵着彼得上船，然后让风平浪静之后，大家才说：“你真是上帝的儿子。”你看哦，他们是不是认为他也是被附身的人？到现在此刻才真的承认他是神的儿子。所以你看，为什么在这个章节里面特别要把希律王这件事情，施洗约翰的这个章节放在了前面？好像没有关系，其实是有关系。外袍医病在这里面的记载并没有很多，但是呢，它其实是后面的四福音书有多多少少一些记载，包括那一个摸到外袍就被医病的妇人，所以呢，这个部分跟那个地方有关系。那基本上他在记载的是神的儿子，不管是他自己，或者是他透过他的任何的物体，他都有能力去延伸那一些所有的神迹。那这个部分也可以看到，就是说，所有人为了得到好处，争先恐后的在簇拥他，跟随他。所以这个部分我们后面会讲到，但是因为这一段的记载在里面是非常少的，所以如果再讲的话，会讲到很多很多妇人的故事，所以我就把它放到后面去，说明天来看。那我看到这里面哦，这个章节很特别，有一些重点，而且呢，每一个段落都有一些真理。那我想要带大家来看一下，我看到了一些真理。第一个，我们来看神迹。神迹，你知道吗？我其实啊，跟很多非基督徒传福音的时候，那很多人就问我说：“你为什么可以有那些感动？”我其实都感觉不到上帝。那有一个集团内的总经理，我其实带他去教会好多次，然后他跟我讲说：“我真的很希望你的神可以给我一些回应，让我看见些什么，我就相信。”你们有没有常常听到这样的话？就是我其实没有看见，你证明给我看。每个人都在求神迹，那每个人都在，即便是基督徒也一样，我们都在求神迹。我买乐透彩的时候，我也会祷告一下，希望我买的号码是那天晚上可以中大奖。我们都希望控制一些结果。那但是我看到这个神迹，就是神迹在耶稣的身上，他在处理神迹是不一样的。耶稣在被神试探的时候，其实他并没有用神迹。耶稣在他要被放到十字架上的时候，他其实也没有施展神迹，他不行吗？所以我看到的是，耶稣在使用神迹的时候，从这4个福音书里面有看到5饼2鱼的出现，每一个前文跟后文都是看到的是耶稣因为在家乡不被尊重，然后也不被相信，所以呢，他用了那一些神迹来让大家看见他的
的身份。这个是耶稣在使用神迹的时候的一个动机。所以你可以看到，有很多人好像想要证明说他其实是有神的能力的人，他们也会用一些超能力。但是呢，超能力呢，神迹是一种超能力，但是超能力并不等于神迹。那我们很多的时候，比如说我帮谁祷告，我希望他头痛可以马上消失，可是那时候你的动机是什么？是为了让大家看见神的荣耀，还是为了让大家看见你的能力？这个是耶稣在使用神迹的时候跟我们不一样的地方。所以刚好讲到超能力这件事情，所以我们来看到神迹的来源到底是什么？这里面其实给我们一个解答。神迹的公式是人的信心加上神的能力。所以这里面讲说，你这小信的人为什么怀疑？我可以在海上走，你不行，是因为你小信。神迹的来源是信心，但是神迹并没办法帮助我们每一件事情。所以你可以看到，在十灾的时候，出埃及记10灾的时候，即便神透过摩西把那一群人带出埃及，用那一些神迹，可是呢，他们在旷野还是每天都在抱怨。神迹只能够帮助我们带我们的身体出埃及，出这个世界，可是没有办法带我们的思想出埃及。如果信了主之后，还是没有办法透过这个信仰让你的生命成长的话，它对我们帮助并不大。所以，当我们的神迹，如果我们对神迹的认识是错误的时候，其实有时候它会变成是一个杀机。我看到很多人在讨论，比如说有些人失业，他就会觉得说这一切都是神的美意。他没有工作，他也没有想去找工作，所以就是饿死了。比如说很多人生病了，明明应该看医生，不去看医生，因为他觉得神迹，神可以医治我，然后所以也不去看医生。这个世上还是有世界的律，所以呢，神迹就会变成杀机。所以你看到 faith 就是信心，信心可以让你失败。如果你对这个神迹对于你的信心认识错误的话，所以我看到这一整章，其实透过神迹在 highlight 一个信心的意义。第二个就是耶稣其实是喜欢跟我们同工的，在5饼2鱼的一个神迹里面，我看见其实耶稣是可以直接求神降下食物的，他不可以变出很多篮子来，然后不可以让那一些饼就睡在每一个人面前吗？他应该是可以，可是呢，他选择请腓力给民众食物，还特别叫他来问他说：“你给他们食物吃吧。”他不行吗？他不能给他们食物吃吗？第二个，他是递给门徒，让每一个门徒给每一个人。第三个是，他从门徒里面让门徒去找出一个贫穷人家的小孩，给了这份食物。如果没有人给这份食物，他不能变出食物来。耶稣是一个喜欢我们一起同工的神，所以我们在传道书里面看到那一句话，就是两个人总比一个人好，因为2人劳碌同得美好的果效。这是一个总和。当有更多人一起同工的时候，我们得到的就是一个很大的总和，然后神喜悦的总和。所以这个是我看到这里面的其中一个真理。第二个就是人生的风暴，在想说，有很多的时候我们好像会听见，或者是我们会感受到有一件事情是神要我们做的，神有一些美意要我们做一些事情。可是我从这里面看到，神要我们做的每一件事情，不见得在过程中都一定是顺利的。他要这群门徒上船，他不晓得这群门徒在船上会遇到风浪吗？他一定要等到是今天，让大家意志快断线的时候才出现。
看到了吗？其实他在问腓力说：“你给这群人食物吃？”腓力回答说：“20两银子没有办法让太多人吃到食物的时候，跟这一个安德烈，他跟耶稣说5饼2鱼喂不了什么人的时候，他已经知道这一群门徒是不相信他的，因为腓力选择只看自己的口袋够不够钱，安德烈看的是环境，他看的是这5饼2鱼不够给这一群将近1万个人吃。”因此，有这样的一个海上行走的神迹，要让这一群门徒建立信心，再次的相信他是神的儿子，然后他可以成为我们的救主。这个是在这个人生风暴里面的一个很重要，要让我们看见的地方。而且我们其实常常在人生的一些环境里面，我们会发现说，我们常常遇到很多困难。那时候我们会怀疑说，这真的是来自于神吗？还是撒旦？长老说了，不是每一件事情都跟撒旦有关系。你忘了按闹钟，所以迟到，跟撒旦可能没有关系，只是因为你忘了按闹钟。可是呢，我们常常在遇到困难的时候会想，到底是谁？可是耶稣要告诉我们，放心，是我在掌权，不要怕。因为我们常常会遇到困难的时候，就想：我的信仰是真的吗？这个世界真的有神吗？如果真的有神，为什么会让我今天跌倒？这个就是在这一个里面，我看到了一个很宝贵的地方。然后有一个很特别的地方，耶稣2度上山祷告。第一次是在施洗约翰被斩之后，第二次是在5饼2鱼的神迹之后。其实，在这样的神迹之后，给将近1万人吃食物之后，其实他是可以做些什么事情的。他不用那么辛苦，他只要登高一呼，跟这群人说我要做王，他就可以了。但是他没有，他选择催促门徒离开，上山祷告。那因为他看见有很多的时候，当人给我们掌声的时候，给我们欢呼声的时候，其实是魔鬼在给我们掌声，在给我们欢呼声。因为在那个时候，你最容易迷失自己，然后你最容易自导自大。所以呢，他上山祷告，为了要让自己重新透过神看见他自己的软弱跟有限。这个就是为什么他选择一直不断的独自祷告，上山祷告，然后离开群众，重新认识自己，认识自己所在的位置。这个就是在这一个章节里面，我看到一个很不一样的地方。魔鬼的掌声有时候带来的只是人的软弱，然后我们每一个人啊，心里面常常遇到困难的时候，都会不小心的开始怀疑起来。所以呢，一开始彼得跟耶稣要求主，如果是你让我也可以在海上行走的时候，其实神是非常开心的，因为他喜欢我们跟他要东西，所以他立刻答应了。这样的答应就好像他在跟你讲说：“来吧，经历我，放心的把一切交在我身上。”但是呢，在彼得很单纯、不计代价的跨出第一步之后呢，他就忘了要继续仰望神，所以呢，他开始看环境、看自己，就跟腓力一样看自己，就跟安德烈一样看环境，看这么多人不够吃。所以呢，当你在看环境的时候，忘了看神，你就会向下沉。这个就是神要我们看见的，永远要我们相信说他在风浪之上。所以我看到的是，从这个章节里面有一个核心是，我们每一个人多多少少都有一份信心，但是是派不上用场的信心。好像看起来每个时间我们都在感谢主，我们的信心很多，每一件事情都想到神，都相信神。可是呢，我们的信心其实是零碎的，
就跟那12个篮子的碎饼一样。我们在很多的时候看到圣经上面的一些神迹，我们只是把它留在过去。可是当下呢，遇到困难的时候，我们就忘了神也可以成为我们的帮助。然后我们相信呢，在末日我们会得救，可是呢，我们不相信现在我们就可以马上得救。而且呢，我们可能觉得好像神迹发生在每一件事情上面，但是就是除了我以外的事情。所以呢，生病的时候，你也没有觉得祷告可以帮助你做什么，然后你就觉得说，小事其实不需要求神，大事神也罩不住。所以呢，其实就是我们有一份派不上用场的信心，永远没有用。然后我就在想说啊，信心到底是什么？因为我常常会误以为我的信心是信心。有时候原来我相信的是自己。我可能相信说，我这一次口口手写得特别好。我可能相信说我今天的提案提得非常精彩。可是那真的是对神的信心吗？我们可能在面对很多困难之后加减乘除了我们的信心之后，我们的总和是0。那信心到底是什么？因为它常常会是一种感觉，那个感觉是信心吗？那我在这里面找到一个答案。我从罗马书里面看到，原来信心是神的话，因为罗马书上面说，信道从听道而来，听道是从基督的话而来。原来每一个信息都在圣经上。意思是什么呢？意思是有很多肉体的感觉，但是呢，那一种感觉其实不是信心。所以神学家奥古斯丁说，你看那一群人肉体拥挤耶稣，但是呢，只有信心可以触摸得到耶稣。所以你看，外袍医病的那个妇人，在那个当下，其实是很多人拥挤耶稣的。可是为什么耶稣独独问说是谁摸了我的衣角？所以呢，他直接跟他讲，就是把那个妇人找出来，然后跟那个妇人讲说，妇人，是你的信救了你，平平安安的回去吧。因为每一个拥挤的人不见得都有信心，可是那个妇人是有信心的。耶稣透过这一个例子告诉那一群人，不是我的衣服有神力，是你的信心让你有神迹发生。所以是因为这个样子，所以信心是从神的话而来的。然后我看到，就是其实很多的时候我们的信心其实非常的软弱。我们有时候遇到很多的困难，我们都不知道为什么。我们有时候看到很多人很痛苦连牧师都说我不知道怎么帮他祷告，因为太苦了。但是马丁路德说，他说他在病榻上面一直不断的赞美神。他说那些痛苦跟困难就好像排斥人的铅板，那个铅板切出来的东西是反的字，所以你可以看到就是字是反的，你一开始读的时候读不出什么来，可是等到那个铅板印在纸上的时候，你就看得出来了。我们只是需要等待，耐心的等待。所以刚刚讲的信心是神的话，我一直不断的提醒我自己。其实我去年有一次的比稿，然后比输了，然后那一天比稿完之后我一直大笑，然后我们同事都觉得我疯了，是不是刺激过度？可是呢，我当下真的跟他们说，万事都互相效力，叫爱神人得益处。信心是当你失败的时候，你还是相信神，你相信这一件事情一定是神的美意，否则不会发生。这个是信心。所以呢，有很多人跟神求的是信心，跟神说，请你给我一个芥菜种的信心吧，因为我信，但是信不足。信心就是当你需要的时候，
你随时会出现那一句话，神对你说的话，你只要紧紧的抓住那一句话，万事都互相效力，叫爱神的益处，那个就是信心。不是你感觉到你的 proposal 写得很好，你这一次的稿子写得很好，即便你被总编辑退了5次稿，你都还是可以很有信心的说万事都互相效力，叫爱神的益处。然后如果真的没有信心，就说这句话吧：主啊，救我。有一个牧师说，信心是把神摆在我跟难处之间，然后怀疑是把难处摆在我跟神之间。这个是我最大的学习。所以啊，相信这些神迹不是神可以做或是不能做，而是神将会做，它即将会发生在你的生命里。然后万事都互相效力，叫爱神人得益处。谢谢大家。那我们来做一个祷告。主啊，谢谢你，我将所有在这边的弟兄姐妹仰望交托在你的手里。主啊，我知道每天都会有难处，主啊，帮助我们把我们肉体的眼睛闭上。主啊，帮我们睁开我们属灵的眼睛，让我们看见你，看见你是我们的仰望。主啊，你是我们的帮助。主啊，帮助我们在每一个环境里，每一个困难里面，都可以抓住你的话语。主啊，让我们在你的信心里面增长，让我们在我们的每一个困难里面，都可以靠着你站立得住，活出一个得胜的生命。谢谢你。我们即将上去我们的脚步，主要帮助我们，让我们这一个礼拜都可以活在你喜悦的道路里，蒙福的祝福里。我这样的祷告是靠耶稣基督永远得胜的名，阿门。